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第二类的第204这一题哦，算术运算。那其实这个题目，我觉得如果你前面那个 if l if 啊也熟悉的话，那这一题应该是不算太困难。那主要是要考你什么？考你之前讲过那算术运算值，包含加减乘除嘛哈，然后除除跟这个percent 哦，那就是主要就是这些东西啊，基本上这些运算的结果，当然结果，它也是希望你把它做计算出来，所以呢，它这边会需要输入三个东西，一个是 A 哈，就是哪一个数字，B 是哪一个数字，然后呢，这个是一个运算值，那这个运算值的话呢，哈，特别重要，前两个一定是整数。OK，哎，他也没提到是不是啊？两个整数，所以这边一定是整，所以呢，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你用 INT 转型也 OK，啊，也不一定用 evil 了哈。然后最后一个的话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它不是一个整数，也不是一个数字，所以记得哦，你不要没事在这边自己再加一个 evil，那就反而错误了哈。然后呢，假设输入了两个，那最后乘号，那得到的结果就把它 print。那当然这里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如果你写完之后哈。run 一下，好啊，当然有可能有这么多运算，所以你就是30 enter 20 enter，然后乘号，当然就600没问题。啊，其他的话当然你也可以什么，比如30加，哦，就是有点像自己写出一个那个计算机的感觉啊，50。那如果说你今天那30 20。如果加一个百分比符号，那会怎么样？十哈，就是30除以20的余数，OK 哈。那当然，如果我今天呢用什么30 20除除的话，哦，大家应该多少呢？除完之后的整数哦，OK 哦，所以没有小数点，Enter 1，OK，所以这边。啊，其实这个意思就跟除完之后外面包 int 一样啊，所以其实这个除除啊，是说真的，我自己还相对的比较少用哦，因为其实不用它也没有关系，也可以得到我要的计算结果了。OK 哈，那至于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哦，首先的话我们来看一下，那其实难度哦也不高，只是说你会发现程式比较冗长而已啦。OK，那至于说这边有哪些地方特别小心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哈。比较特别注意的，A 跟 B 应该没什么问题。但是你 A 跟 B 这边哈，你用 evil 或者用 int 哈，其实都可以。哦啊，当然如果你要偷懒的话啦，其实 evil 要打4个字嘛，int 只要打3个字。那当然打 int 啊，哦，相对的比较短。另外的话呢，它的运算值哈，比如我们给它一个叫 OPR 好了，哦，operator 之类啊，就那等于什么呢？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前面好像我们都用复制过来。但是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他今天输入一个乘号的话，那乘号它是一个次哦，而不是一个数，所以你用 i，如果你假设这样子的话，它这边就出错了哦，所以这个也是很容易出错的点哦。也就是如果你执行哦，假如你这边输入30 enter 20 enter 乘号，他就跟你讲 value l 哦，值错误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丢过来，他没办法帮你转型，好，所以会出错，有没有？他会这边讲说哦。INT 哦，你不能用这个什么了，不能用乘号，它没办法帮你用 INT 转成数字，所以记得哦，这个有一个很容易出错的地方，就是这个运算子部分不能够哦给它那个什么呢？啊，转型哈、哦、啊，接下来的话就是什么？我们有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之后，接下来就是做逻辑判断啊，因为它这个逻辑判断哦，总共会有几个呢？总共会有加减乘除，哇，这么多个，总共1 2 3 4 5 6啊。其实哦，当然你只要打一个之后，其他用复制贴就可以了哈。去 if 什么？如果呢，主要是针对呢 OPR 这个东西，那 OPR 它一定是一个文字，所以你比较的话，一定是两个等号。后面的话呢，我们直接什么？先从加开始啊。如果它是加号的话，那我们做什么？哦，就是什么，把多一个变数好了，ans 等于什么呢？
A 加 B 就可以了。OK 哈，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 print 啊，不过后来不过这个 print 可能太多哈，所以反而没有那么精简，干脆丢给一个 NS 变数好了，把这边 Ctrl C， 然后 Enter 之后贴上之后，这边加一个 EL， 好，然后再来就是什么减，所以把这个 OPR 改成减，好，然后这边就有一个减，好，然后以此类推了啊，所以底下的话我就不直接拿那个完成的程式哈来用啊，那这边的话呢就是 Enter， 好，后面一样。再复制再贴，再分别改成乘除哦百分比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因为里面多一个 ns 的变数，所以哈、哦、这边直接 print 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程式都写完了，所以执行的话，那一样哦，输入30 enter 20 enter 乘号，如果有600出现，那表示这个地方就是 OK 的。哎，没错哦，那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，把这个2024题部分哦，把它完成了，画面再还给各位哦。